300块钱一个鸵鸟蛋，你们就说要不要烤？这个不要烤多少钱？生的多少钱？对男人来说，啊，是有营养的啊。对，多吃多吃，含着眼泪要吃下去。兄弟们，现在呢是早上5点多，天呢才刚刚亮。今天呢，咱们要去新疆喀什，准备拍个美食的世界吉尼斯纪录，是有点刺激，赶紧把点赞给安排上。OK， 到机场了，现在呢要去取一下票，然后托运一下行李。起飞，这个声音有点大，有多少小伙伴耳朵会痛的弹幕走一个哦。今天天气很好，天上的云有点美。准备落地了，请抓稳手扶好，刺激！还没到新疆哈，由于新疆太远了，现在在重庆转机。我们先吃个午饭哈，重庆小面加肥肠。来重庆呢就要吃它的特色。哇，好吃！兄弟们，吃饱又要登机了，来噎一下。你好，你也写写什么？哇，快看快看，这个雪山太漂亮了！大美新疆，我来了。现在呢已经是北京时间18点41分，我们呢才刚刚落地喀什机场。这边呢天还很亮，在我们那边现在已经是天黑了，这边相当于我们那边下午的3、4点。啥也不说了，吃晚饭去。汉巴扎夜市就是集市的意思，对吧？集市的意思。这边很热闹，人很多。走吧，今天我们就盘这条夜市了。来，走。上海过来的新疆人啊，莫名的就融入了当地啊。特别是这个湖区，这个是古城边上的一条夜市，是不是？对，这边里面其实都是古城啊。先从什么开始啊？我们先看这边水果那么新鲜的吧。不要从水果开始，水果后面来啊！你不专业啊？咋回事？哇，这石榴大，这石榴大，不要剥皮啊，直接这样子啊。它就是不剥皮的味道。哦，口水都流了，不争气了，眼泪都嘴角流下来了。20啊，啊，就这样子喝了吗？来尝一下，快来尝一下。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嗯，可以，酸酸甜甜的果香味很足，那味道确实不错。好喝啊！哎，这个什么？这个应该是非常新疆的特色，羊杂碎，20块钱一份。对，好来，几个羊肚子，混在一起来一份。那还有羊蹄耶，羊蹄子7个。不，我怕有膻味。嗯。先尝一下这个，这看着好像很不错的样子。你看这个颜色非常漂亮。这个叫什么？米肠子、面肺子，搞一份。哦呀，说实话，我现在肚子已经非常饿了，看到这个就流口水了。来，混丝先吃。嗯，很脆，它2菜。没想到这个口感是那么的脆。我以为它味道会很重，对，但也不会很重，而且口感很好。有一种非常爽口的感觉。就感觉它这个羊肚不像在我们那边吃的那种羊肚，它是保留那种感觉有点味道啊，就像吃大肠一样的灵魂的味道。夏天晚上吃的话，我觉得这个口感会非常棒。哦，底下是那个牛筋什么啊？对呀，尝尝看。哎，口感可以，挺好了，开胃前菜，配一点这个石榴汁，杠杠的。要不要尝尝看这个第2道热菜？它这个里面包的是米啊，那外面是什么肠？羊肠吗？有一点点膻味，羊肉的味道。然后这个是土豆的，就是面肺子，羊背跟面和在一起那样子。对，咸咸的，碳水的味道。怎么会羊会？怎么会跟这个东西混在一起啊？单位有没有懂的小伙伴说一下。我看它好像画了好几个东西进去，这块肉的样子。它这个是刚刚断一段给切开之后，放在锅里再煮了一下，捞一下，有点像面筋一样，QQ 的。这份东西没有这个好吃。冰山刨冰啊，来一杯。来一个。我看网络上这个刨冰啊，姿势很帅啊，哇刷刷的。这是那个酸奶的，酸奶。然后这个呢，花蜜。来，技术活。你要不要再来一杯？你也来一杯。好不好吃无所谓啊，对，主要是这个姿势很帅啊，姿势够帅啊。怎么有那种酒精的味道？感觉有没有？浓香酱香，有点像那个酒花酵的味道，真的。酸奶冰沙好喝。这个叫什么烤肉？鸡肉卷。你们当地话这个怎么说？我跟你们说的，你们听不懂。没事。好大的锅，这个手抓饭它底下全是油的。羊油啊。它煮的时候就是把米饭放在那个羊油里面，然后再加一点水。搞一个吧。这边几个锅子也很大。这边专门是土八肉什么，那个什么。哎，那边还有一个大锅哦，这个卖鸽子汤的，旁边玫瑰花，我觉得那个肚包肉可以搞一个，然后手抓饭可以搞一份，走啊，这个搞一份。你们这这么大包吗？啊，在里面吃，里面吃，里面吃。啊，里面，好，这个抓饭它要用手抓吗？手抓的味道应该更加浓郁吧？怎么我吃出鱼干的味道？鱼干的味道，有点腥味的感觉。羊油
油它冷掉了，它热的时候应该是非常非常香的。哦，肚包肉，肚包肉它切开了，我其实很爱吃肚包肉的。说实话，这个味道很丰富，然后有加了葡萄干，有加了这个红枣，对吧？还有点甜味。我个人越吃越觉得，哎，这不错。我试一下这个肉吧。哦，水煮的羊肉啊，原汁原味的，还真的没什么膻味耶。我觉得这个调点酱干也很好吃。或者你可以尝尝这个它应该是有调过味的肚包肉。我觉得还加点料会更好。需要蘸点味道。确实蘸了这个味道会比较浓郁一些。对啊，这有点感觉那种大块吃肉的那种感觉。还非常带感。哎，真的这个羊肉好，没什么膻味，原汁原味煮出来，就羊肉的鲜味。羊肉真的好吃。走了，下一站了。好，走。饭吃饱了，又吃这个烤蛋。我看网络上说这个也是喀什必吃，哎，我看他们也在吃，这来烤的，好吃的很啊。这个鸵鸟蛋好吃吗？鸵鸟蛋怎么样？啊，你们没吃，我一定要点一个让你们尝一下。多少钱一个？300块钱一个鸵鸟蛋，你们就说要不要烤？给它烤了吧。这个不要烤多少钱？生的多少钱？不烤。百物太难听了，要敲个洞啊！你们一天鸵鸟蛋能卖掉几个？这个2天一个，我们就是属于2天的那一个啊。要不要也尝？哎呀，为什么倒出来啊？一点点的嘛，烤好的。哦，要一点一点烤啊。这个好吃的。那我们一人烤一个吧，烤4个啊，送给我们。好，这个送给我们了，送4个。好，谢谢啊，野鸡蛋啊。挺香的。它这个里面是没有烤全熟的，微微有一点，哎，有点溏心一样的。25的营养蛋。什么是25的营养蛋？放这个，放这个，放这个，放一堆。我们那个鸵鸟蛋有加这些东西吗？这个是后面10块一个，有什么区别呢？那个是营养的。这个是没营养的。来，哎呀，加进去，怎么这么黑啊？这个是辣椒丝哎。辣椒红花，你们家红花。免费赠送，谢谢你。来，要倒出来，看着没啥食欲耶。美女要不要尝一下？这个好吃，我真想吃这个。来，给再搞一杯，没事，再搞一杯。我先原汁原味的先试一下，甜甜的，我吃不习惯啊。我觉得味道蛮独特的，有一股草药的味道，红花的味道吗？也不是红花的味道，我觉得就是，然后就那个蜂蜜的。对，蜂蜜的味道。你吃的习惯吗？我觉得还可以，就加点这个孜然，看看会不会好一些。更奇怪了，我觉得还是刚才那个野鸡蛋挺好吃的，这个300块钱不如那个好吃。你们当地人就喜欢吃这样甜甜的啊？对，每个人的口味不一样。对。你俩吃的习惯吗？哎，看这表情，坏掉。难以描述。我觉得可以，我们没有很甜啊。它有长毛，所以呢，他觉得特别好吃。这个很有营养的，加了2瓶，粉米50块。但是吃的目的不是味道，对身体有一个不点营养，主要是味道。对男人来说。啊，是有营养的啊。对。多吃，含着眼泪要吃下去。美女来，这个是蛋壳送给你。送给我。送给你了。没错。突然间我以为谁结婚了。你们这个叫什么？这个菜叫什么？干炸鱼。我们要1盒45的，试一下味道。我这个新疆话讲的也还可以哦。逐渐融入当地。喝汤这可以喝，免费的。谢谢老板。甜鲜的，还可以。爸爸说30年了这个。哦，它是土味儿啊，5要30年了啊。大鱼可以是吧？坏掉。哇，它的鱼打的真的是外酥里嫩，而且它这个料放的非常好。但它这个刚才讲是维吾尔族的，他们爱吃咸的，所以他们这个东西呢会偏咸一点。它的表面看起来跟上海的那个熏鱼啊真的很像，但是味道是完全不一样。上海的熏鱼它那种卤汁一样的，很甜，咸甜口的很甜，它这个完全就不甜。就是咸，差不多了。我看啊，它这里面小吃它不像说就其他，比如像我们那边美食街，它全国各地的各种美食都有。它这边的美食街就是他们当地的一些特色，然后可能就开了很多家重复的店过去。那个什么羊杂碎店啊，好多家，他们这边特别爱吃那个，还有烤蛋，烤蛋也好多家。然后我们就回家睡觉吧，现在好像都12点了，12点这边是夜市才刚开始。是。OK 啊，
那我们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哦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！感谢支持，感谢支持，上海过来了。你比那个视频上要瘦哎。你要说帅，帅是肯定帅。请叫一声文少。哦，文少。